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强哥哥。今天小强来动弹城的时候，啥也没做，就被人从梯子上打下来了。小强正准备反击，这个人见小强过来后，就吓得落荒而逃。小强这么怕，你一开始干嘛还要打呢？咱们也是赶紧追了上去，看这人的实力如何。这人的装备太差了，小强轻松中就把他打倒在地了。但是吸引来的人也是越来越多了，还有对着小强挥手的，看来是小强的粉丝啊。但是这么多人来打小强，那咱们也只好先撤。跑着跑着，那个人突然跳出来挡着小强的去路，被小强一分打倒在地。跑了半天，总算跑到一个安全的地方了。你确定这里安全吗？怎么又追上来了一个人？那小强得赶紧打他。不对，这人也没拿武器，看来是不准备打你的。点开场景频道，发现的确都是小强的粉丝。既然如此，那小强也放不开手脚，正准备离开时，又收到常委的私信，说小强的粉丝老是口嗨他，只怪小强没有管好自己的粉丝。小强只想说，粉丝的口嗨为什么要怪到小强的身上来？小强也不是家长和老师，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去教育粉丝。如果每个口嗨的粉丝都要管，那小强真的很累。看完常委的私信，又看到另一位私信要小强单挑，是一个穿蓝铠的。那咱们就去市中心看他在不在。来到市中心，果然看到那个穿蓝铠的了。咱们二话不说，直接开始了单挑。打着打着，不知怎么就把另一个人给打倒了。那咱们还是赶紧把他扶起来吧。扶起来以后，这个穿蓝铠的说要回去拿护盾，小强只好先在市中心等等他。等着等着，突然发现有个人在他护甲店门口看电视，附近也没有无人机，他是怎么隔着这么远看电视的？他这是在生存男人答题吧？哦，原来如此。小强还以为他有遥控器能远程控制电视，等了半天也没见那个穿蓝铠的回来。倒是旁边这个人无声无息的就对小强开枪了。那小强就先跟他单挑吧。打着打着发现不对劲啊，说好的单挑怎么这么多人一起打小强？那小强也只好赶紧跑，跑到一个安全地方恢复了状态。追上来一个人，咱们直接一喷喷打。这些人不怀好意，这市中心也不能待了。看来咱们还得接着跑。跑了一会儿，发现场景频道说不打了，那小强回去拍照。但是另一个粉丝又私信小强说也相信。看来这些人还是信不过你，不能回去。小强也不打算回去，刚关掉聊天就发现旁边站了个人。这不是刚刚打你的人吗？的确是他，那小强也不会客气，赶紧给他打了两枪。但那小强肯定是不会输的，可打了一会儿，这一列人全跑过来支援了。那小强也只好继续跑，找个安全的地方把他们逐一击破。就是这里了，前往墙后准备把刚刚的长雪打倒。你这是空气炮吗？手里根本就没枪。这里人太多了，人一多就卡。算了，咱们还是继续跑吧。不过他们的火力实在是太猛了，小强最终还是没能跑掉。本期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是小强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